出關與不是狼煙紅亮吉，自到風鈴亦居二旗，照發蒲板直肅嚴辭，陰雲蔽窺，時雨凌厲，知何以東與關來稍移，土壁若看圖危入陣，園林暗慘而披谷口之霧，渠過外緣訪陵山陽之笛，日在西隅此戰黃軍眾則奔於運城西至，見其圍觀7尺，枕書滿篋，撫其任案，則啞離之圍氈上傳，披其遂圍，則城東之小史記去，蓋相如病廢，經月而難全，槍谷嘔心，臨終而似悔者也。又復單元狼藉，技案披分，手不能書，或之以字，此則杜鵑玉花猶振哀音，知了將亡其流勁語，遺棄一世之無，流連身後之名者焉。復念明公生，則為刑薄患，死則為術遂親，復發得音，欲子為襲，一時之身，欲成宗祠，聞之者動容，受之者慄睡，冀其猶待之雲禽欣，而世故反樂之兆，含酸而冬至，又況公生竟要上有故人，元白雖亡，不無死友。他日全公封邑，免其為故，封之來自，亦盛事也。今謹上其詩及樂府共4大冊，此君平生與良吉也故，惟詞論不同，常戲為良吉曰：如不幸早死，習經君定定，必歪愚之子趣矣。省其為言，為之墮累。今不敢接家諸脈，皆封宋閣下，其餘術諳廉士東有士讀，共刪定之，即其所就已有足傳，方乎古人無愧作者，惟稿草皆其手寫，別無副本，子後尚望附其為故，以為手札矣。良吉19日以抵潼關，馬上率啟，不宣。